本片由博如瑞亚、博如饮品、博如食品特约提供。大家好，欢迎收看博如汽车315。后备箱锁块，您知道该如何更换吗？本期节目就来教您。首先打开后备箱，取下后备箱内饰板，逐一取下固定的卡扣，切勿使用蛮力。拔下锁块的插头，拧下锁块的固定螺丝，取出锁块总成。因为上面的锁块是总成用铆钉固定死的，只能换锁块总成。您现在看到的就是我们拆卸下来的锁块总成。下面进行安装，放好锁块，固定锁块螺丝，插好锁块的线束插头就完成了。关闭后备箱盖，进行测试，测试成功。下面进行安装后备箱内饰板。所需耗材：后备箱锁块，价格约为150元，所需工时约15分钟。享受爱车生活，尽在博如瑞亚。感谢您的收看，祝您用车愉快。